哈拉接连巨响，合欢山松雪楼游客中心的铁皮屋顶因强风袭击，差点被吹掀。上百人透过即时影像线上观看合欢山状况，但五岭亭上的镜头军也 hold 不住了，不止跑掉位移时而断讯，红色屋檐瓦碎落掉一地。南投合欢山顶测站测得阵风已经刷新纪录，测得每秒58.2公尺的惊人阵风，这是打破2008年建站以来的纪录，也打破在2021年圆规台风15级强阵风的记录。强风肆虐下，就连南投仁爱乡的雾社市集，整排的帆布摊架在强风干扰下，仿佛被硬拖着走，连同底下支架集体移动，帆布吹破，支离破碎。我的摊位本来没有破掉，然后又2阵风了，就全部都破掉了。那蔬果我想说那还 OK， 今天还 OK， 没想到那个帆布都掀开，再看屋顶，大家都一样。另一处原本也在营业的翠峰市集，棚架帆布同样上演消失术，摊商冒雨狼狈抢救农产品，收拾纸箱，浑身湿透，早顾不得雨水打在脸上。都有啦，都有影响啦，箱子啦，箱子啊，水果啦，那么多年，我们在这边10-20年，这是最严重的。康瑞台风扑台，各地吹起强风，合欢山顶测站瞬间阵风刮出最强数据，刷新纪录。三立新闻中部综合报道。而这颗台风，大家千万不能够大意，因为它已经比过去灾情惨重的几个台风、几个数据都已经追上他们了，甚至还超越。首先来看到的是山图儿，我们就来看看这2颗台风的卫星云图，可以发现，只有针对这个台风眼来看的话呢，其实康瑞是更加的清晰。至于在这个云系还有结构的部分，也可以看得出来，其实呢，康瑞也会比山图儿来得更加的扎实，相对之下，山图儿还比较松散一点。再来，还有赫伯台风、苏迪勒台风的这相关记录，天气专家就指出，如果是以暴风圈来说，它的暴风半径320公里是已经超过了2015年的苏迪勒台风，仅次于1996年的这个赫伯台风。那么当年苏迪勒是创下了全台最严重的停电记录。不仅如此，康瑞台风还有个记录要追上赫伯了，那就是10级风的暴风半径150公里。台东市区上午开始狂风暴雨，雨水被风卷着吹。康瑞台风风劲之强，连镜头军也受不了。金樽游憩区的即时影像，看看山头的树也是被风吹着打。五岭的镜头军更夸张，被阵风不断摧残，网友纷纷要他撑住，但三仙台的镜头军先不行了。凌晨4点33分29秒失去画面，网友纷纷为镜头军默哀，说镜头军驾崩了。山图儿台风带来强风豪雨，走不到1个月，这次康瑞台风再度来袭。当时就说山图儿风力之大，但有网友对比才知道，山图儿台风7级风暴风半径有220公里，但看看康瑞台风半径320公里，根本小巫见大巫。而回顾过去，像康瑞台风这样的胖台风，最近的就是2015年的苏迪勒。强台苏迪勒风暴直接造成8死437伤，还有4人失踪。但历史上的胖台风，除了2015年的苏迪勒7级风暴风半径有300公里，最大的是1996年赫伯台风，半径达350公里。这一次的康瑞台风半径320公里，成为自1996年以来暴风半径最大的登陆台风。但专家说这只是数据，实际上恐怕更大。实际上，我觉得应该不会比赫伯小。大概就跟赫伯甚至比赫伯再大一点，也有可能。它的外围还有这种东北季风的强风的状况存在，所以说它应该跟赫伯台风算是一个不相上下。专家解释，胖台风算是秋台特色，影响台湾的时间会比较早，半径还没有碰到前就会有强风降雨，实际影响的时间也会拉得比较长，全台民众都要随时戒备。三立孟华群庆报道。今天全台都达到了停班停课的标准，而我们都知道呢，康瑞台风它的规模风雨是非常的强，因此就让不少人好奇，明天是不是还有可能再放假呢？那么如果是根据气象署最新发布的雨量和风雨预测，在今天上午6点之前的预测，可以看到不少县市的山区雨量已经达标了，尤其是在西半部的部分，有14个县市都达标。至于在风力的部分呢，则是全台除了花莲和台东之外，其他通通都达到了
停班停课的标准。那么当然，最终还是要看这个各县市的地方政府他们的决定。那么如果是以台北市来看的话，蒋万安就特别提到了，他一样维持会在今晚的8点宣布。空无一人的信义街头，只剩雨伞在地上飘啊飘。往对面街上看，也都是被狂风吹坏的伞。康瑞台风风雨交加，不少民众非必要不出门。我刚下班，所以现在是要回家。在这个风雨，有点大，我觉得蛮大。明天应该不用放吧？明天一定没风雨啊。康瑞台风31号全台停班课，但连放2天台风假有望吗？不止民众，企业也很关心。依照停班课标准，累积雨量来看，山区24小时要200毫米，平地350。摊开气象署预测数据，31号下午2点到隔天，山区达标有8个县市，宜兰、花莲和台东则是平地、山地都达标，而风力得达平均7级以上，或是阵风10级以上。以1号凌晨到6点的预测，除了花莲和台东，其他20县市最大阵风都有10级以上，也符合标准。晚上8点来宣布是否停班课，要确定相关气象署提供的数据资料，在7点钟的时候我们掌握。咱拄着啊，咱就是爱把咱的准备工作做好嘛。山头要为高雄来，这就直接就登陆，然后造成那么大的这个灾损，我并没有受到企业界的抱怨啦，大家都能够体谅。台风接二连三来，光这个月就有山陀儿加康瑞，高雄人10月只上到17天班，有人烦恼薪水几乎要砍半，而台风假继续放也得合乎标准，想兼顾民意很难两全。3新闻高文轩来自台北、高雄采访报道。瑞台风来袭，虽然路径略往南偏，台中仍位于10级暴风圈内，因此台中市府今天早上紧急加开灾害应变中心，1级开设第2次的工作汇报。台中市长卢秀燕也指出，是否放第2天台风假，今明2天是关键。因为台风要明天，台中明天才会脱离，明天是有机会的，是有机会，但是我们还是要看到时候最新的资料，因为这个台风可能不会今天就走完，可能要走到明天哈。那刚才2个气象团队都有提到要明天中午过后啊，那明天大白天可能大家出门上班上学，市民的安全啊，不要让市民冒险，是我们决策最重要的考虑。因为目前风雨渐增，台中海线大甲大安都测出12级的强风，而10级以上的风力呢，就会将树木连根拔起。因此呢，现在海线的风力呢，可是说不可小觑。有长辈因为外出受伤的状况，因此防台工作呢要做好万全。而明日是否停班停课，卢秀燕表示将会以民众的安全为最重要的考量。